Hello， 大家好。在之前的影片已经有跟各位介绍过有关机械表的手动上链和自动上链的差异性，还有内部的构造情形。那么我们今天将来实际来拆开这个机芯，然后看看这个手动上链表和自动上链表它的内部的仔细的构造，然后我们来欣赏这个机芯传动的美妙哦。首先我们在桌上我们看到的，在右边这只就是苏联老表哈，那将近有80多年的历史，非常的老旧，但是在机芯在传动方面非常的漂亮还是非常的顺，可见的这个机械表它真的是可以使用好久，这么多年还可以走这么顺。当然这颗表有经过洗油保养了那尤其在这个早期的表仔细看这边，这个是最早期。其实表越早期的表构造越简单，然后越没有宝石。那左边这只就是现代表，你看它做的就是不锈钢，很扎实，矿物玻璃、蓝宝石、水晶玻璃，然后呢这里面就是红色就是宝石，你看现在有做宝石。那早期的老表，你看这个就是轴承部分，你看这边都是没有宝石，就是直接挖孔，然后让这个轴穿过去，然后再转动所以说以前的表构造简单不耐磨但是以前的表这么久的老表都还可以，到现在都可以运作，那可见的现在的表它肯定可以使用期限更长，因为现在的科技更进步了，在制作上就是更用心、更扎实，所以就更耐用。那再来看看就是这只表的造型，你看它这个盖子就有点类似那个便当盖，你看早期便当盖这样盖起来，所以这样的表它防水性当然就是比较差。我们看看正面它是长的是这样子的，然后这个玻璃的话就是这个亚克力的那早期的这个面板都已经这个褪色了还有就是这个外壳是用这个黄铜去镀铬它也有褪色氧化的情形。那表带这个是新的，所以说这个表从这边来看的话以前的表就是做的比较粗糙，那原因就是说因为技术的关系，所以机芯做的比较大不像现在的表比方说像这颗表它做的就是比较小因为现在的手表就是可以做比较小，以前的科技只能做大的所以待会我们一一会来认识这些手表的差异性，来跟各位做个介绍一下。来，接下来桌面看到的这些都是机械的怀表，老怀表，苏联老怀表机芯，俄罗斯怀表的机芯，手表的机芯，还有女用表的机芯，这些都是机械式的仔细看这个摆轮在传动这个如同人类的心脏那栩栩如生，充满了敬佩与活力这就是手表除了看时间之外就是一定要来欣赏这个机芯内部传动的美妙之处这就是机械表的精神所在。那石英表呢是很准那刚好也借这个机会给各位看一下石英表构造大约是这样子的它就是像这颗可能比较阳春一点，可能就是说有些石英表内部的机器就是比较大比较复杂一点，但是无论如何大约是这样子的有个电路板然后一个电池所以说在它的机芯是看不到会动的地方，所以说一般石英表我没有见过会做镂空的，一般都会盖起来，因为内部没有什么好欣赏的，但是它准确度是非常高，因为它是融合现代的高科技。好，那我们今天的主题还是以这个机械表为主那我们看到的这只也是一样是70、80年以上的老怀表了我们看早期的，我刚刚说过这个宝石都没有宝石。那这颗来自苏联时期的，看这边有刻字这边也有雕俄文字俄罗斯的双头鹰国徽，然后这个打开我们看到这个上链，我们来上链，你看这只表已经这么多年了，你看转动起来还是一样很顺这都是有洗油保养过的所以走得很顺。
然后呢，我们今天要来认识这个机芯的传动原理哈。我们再来看看这只是现代的怀表哈，那是这样子，打开可以欣赏这个时间，然后盖起来哈，然后这是镂空，我们可以欣赏机芯传动。那我们今天来看看这个机芯的传动原理呢，跟各位说一下。首先我们要知道就是说这个表哈，因为早期都是以怀表，那现在做越来越小，对不对？但是我们现在以大的机芯看得比较清楚，来跟各位解说。我现在拿这只好了，我们把这个底盖拆开哈，看这只来介绍这只，把底盖拆开，好，这样看比较清楚。来看哈，第一个就是说这是手动上链机芯，我们必须转发条。好，那有人会问说，那发条到底是正转还是逆转？其实不需要去记正转逆转，你只要在转的时候，你看仔细看，当我在转的时候，有咔咔咔咔咔咔的声音，有没有？这个就是龙头表冠，龙头转动的时候会带动里面的表冠齿轮哈，表冠带动的齿轮就是上发条这个齿轮。好，你看这样转动，然后这个转发条的齿轮带动发条轮，有没有？那就是里面在上发条。然后这个发条转紧之后呢，它会有个推力，会带动发条，我们把它定义为1号齿轮，这个就是2号齿轮，带动2号齿轮。那2号齿轮再带动3号，3号带动4号，4号带动5号。那我现在说的1号、2号这上面都有宝石，2号宝石，3号、4号、5号，就是俗称的2号是2翻车、3翻车、4翻车、5翻车，然后下面就是有那个马仔，那马仔再来带动这个摆轮啊，所以说手表的构造是这样子的。那虽然这么小小的一颗机芯但是里面却是构造非常的齐全，缺一不可了可谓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而且它是个小小的保玩品。好，接下来我们来上发条。一方面来欣赏这个上发条的过程中，里面机芯齿轮传动的情形。那我一样用这种比较大的机芯，也就是怀表的机芯。那现在看到的这一只就是早期差不多50-60年前的这种苏联军表那你看一下它的结构这个是3针独立，这圈就是看几点。然后这个是几分几秒这是早期做的。然后这个机芯你看到现在还保持得良好那跟现在的机芯比较起来，它的运作跟新表是一样的用测表机一测，摆幅也高，然后这个准确度也不错可见的这个机械表它这个稳定性真的是蛮高的。那在上链的时候是这样子的，首先就是上发条，那到底是正转逆转？其实很简单。转起来比较吃力的，这个就是上发条，尤其是有镂空的，我们可以直接看到它的机芯。当我们在转发条的时候，这个齿轮会动，带动发条盒，发条盒就在这个下面，这个齿轮下面就是存了一个发条盒，所以发条是有弹力，所以我们在转的过程中就感觉就是比较有弹力有弹力，然后就是比较会弹回来，所以转起来比较吃力。那如果说转另外一边的话，就是空转，有没有？跟我们骑脚踏车倒踩的话，就是空转，转起来很轻松，但是脚踏车不会前进。但是正转的时候，你看，这样正转的时候比较吃力，齿轮带动发条，所以说这个就是到底是转哪一边不用记，一方面是靠手感，一方面是直接镂空，然后看到这个齿轮传动。好，那其实这个手动上链，有些人会觉得说很麻烦，其实手动上链就是要体验这种上链的情形，所以说一天中只要玩手动的，都可以感受到说转发条时也是一种乐趣，就好比我们在喝一杯咖啡一样要去品尝它，转发条也是一样，你要慢慢去体验它手感而且这时间不多你看你从你把发条转到紧
这样子转，不用急，大概是花掉你20几秒的时间，哦。那一样，这是乐趣，你必须要去体验它，看了它，哦。那这就是好比说你给它动能。大约在20几年前，台湾流行了一种叫宠物蛋，就是电子游戏机，大概是这么大，那里面有个萤幕，那有的里面是猫咪，那有的是狗狗。好，那这个使用者就是每天按下这个按钮，它会送食物给猫猫或狗狗来吃。那猫猫或狗狗吃了这个食物之后，就会产生活力，然后就精力充沛。那藉由这样的游戏呢，让人们来产生这种爱心啊、责任感啊，善待自己的宠物。好，那一旦你忘了喂猫猫狗狗吃东西，忘了按下这个按钮，猫猫狗狗就会挨饿，显得无力，甚至奄奄一息。好，所以说这个就是要培养人的责任感、爱心。那这个手表也好像是我们的宠物一样，我们也必须要善待它。那比方说手动发条的，我们就每天上发条，就好比是喂它吃饭一样，哦。然后只要你每天都有把它上发条，那手表就每天就走得很顺畅。那走得很顺畅呢，我们看了心情就很开朗，那我们做事情也会跟着顺畅。你们说是不是？好，那这个保温机械表呢，的确是真的是一种乐趣。机械表的确提供我们生活各种想象的乐趣空间。那机械表的存在，的确带来生活中美好的色彩。你们说是不是呢？今天谢谢大家。那如果说是新朋友的话，你如果说认同我所介绍的，那请你帮我分享、按赞，那也请你帮我订阅。那我们下集影片将有更多的有关机械表再次呈现给大家。好，谢谢，我们下次见了。